壮，资深飞行员，雄鹰航空飞行练学院总经理，美国华人飞机飞行员协会会员。公司成立于2004年，目前已拥有14架飞机、3个训练场，独创了金鹰航空私人专机定制旅游模式，以私人包机项目运营于安大略以及长滩机场。那今天跟各位说一下 ，OK， 如果飞机失速了怎么办 ？OK， 飞机失速了，什么叫做失速呢？就是飞机呢它失去浮力了，失去这个升力了，那飞机就掉下来了。OK， 那各位一定觉得很可怕，掉下来很可怕。我们真正在做这个失速的时候，它掉下来，它不是像那个自由落体这样下去 ，OK， 它不是这样掉下去，它其实是很温和的这样子慢慢的这样子下去，所以。各位，失速的话呢，其实不用太紧张，因为你不会有那个自由落体的感觉。那其实正常的飞机，我们在平时在正常的飞行的时候呢，其实失速呢它很少会发生。那飞机为什么会失速？这个呢就是飞机的翅膀。OK， 那前面呢这边呢我们叫 leading edge， 就是这个飞机的翅膀的算是最前面。那另外一个这个叫 trailing edge， 就是翅膀的一个尾端这样子 ，OK。那这边呢有一条想象的线 ，OK， 想象的线 ，OK。那我们称之为它叫 core line，OK。那这边风从这边吹过来，然后这边有一个 core line， 这边是不是有一个角度，对不对？这边有一个角度的话呢，我们称之它为 angle of attack， 叫做 AOA， 就是 angle of attack。OK， 那为什么飞机会失速？为什么飞机会失速？它其实你速度很快，你也会失速；速度很慢，你也会失速。OK， 那主要是我们超过了这个angle of attack，critical angle of attack。angle of attack 中文的意思叫做攻角，它是这个角度。这个呢，它叫 straight fly， 我们飞机平飞的时候 ，OK， 所以我们的那个角度就比较小了。OK， 我们的 angle of attack 攻角就比较小了。那当我们飞机要往上爬的时候呢，我们的仰角就会提高，那我们就会有更多的浮力，因为上面的那个气流要走得更快嘛。OK， 第三个 ，OK， 如果说我们的仰角再更提高的话，你看有没有后面这个气流它就变成一个是乱流了，它会损失了很多的那个升力 lift。OK， 那接下来你看哦，这个就是要失速了。因为这有点像火箭这样子，飞机有点像火箭这样子，把它这样拉起来。OK， 那它下面还是一样，但是它上面呢，它没有办法下去了，没有像这个办法一样很顺的这样子下去，所以这边会产生一个乱流，那就不会有就不会产生一个升力了，那会有很多的阻力。那所以各位呢，现在就知道为什么飞机会失速，因为我们超过了这个 critical angle of attack， 就是我们的攻角太大了。我们攻角太大了 ，OK， 那一般来说呢，大概是15度的这个攻角，我们就有可能会失速 ，OK， 那失速呢，通常呢会发生什么情况会发生失速 ？OK， 第一个我们在降落的时候 ，OK， 我们在降落的时候，通常我们在降落的时候，我们的油门，我们的 power，OK， 通常我们都是把它全部拉掉，就是等于是没有动力的。那有时候会带一点点油门这样子，那这个失速叫做 power off stall， 就是没有动力的失速。没有动力的失速的意思就是我们在降落的时候 ，OK， 我们现在把油门收掉。但是有的人呢，他看到跑道在那边，他可能会怕，他会一直拉我们的杆，他会一直往上拉我们的右，一直拉，他就是心里某个原因 ，OK， 就很怕做这个降落，那他就会继续拉。那拉的时候，我们攻角就越来越大，之后呢，飞机就会失速了 ，OK， 所以很危险。我们在降落的时候呢，如果失速的话很危险，因为我们离地比较近 ，OK， 所以救的时间就要很快 ，OK， 救的时间就要很快，所以会比较危险。那另外一个呢 ，power on stall， 我们有 power 的状态下 ，OK， 为什么还会失速呢？为什么我们动力是全满的，为什么还会失速？为什么？因为我们超过了这个攻角 ，OK。那这个情况呢，通常是发生在起飞的时候 ，OK。那很多人 OK， 现在我们要起飞了，好，那把油门加到底，然后飞机就开始加速了。好了，那
到了我们要 rotate 的，到了我们要起飞的这个速度的时候，我们正常来讲是慢慢的往上拉。但是有的人呢，他抓不到那个感觉，他就很用力的这样子这样很用力的这样子往上拉。那飞机可能有点像是火箭这样子往上冲。OK， 那是不是你看这个弓角这个角度就很大了？那飞机呢就会造成飞机的失速，然后呢你又离地面又非常的近，所以就是非常危险。那后来呢，美国 FAA 就说好，那以后大家要考这个施照的时候，我们都要学会怎么去把这个失速把它recover 救回来。好，那现在呢，我们比如说我们现在是在降落的状态好了，那降落的状态呢，我们的油门呢是全部收掉的。好，那比如说我们现在失速了，我们一直拉，比如说很怕要降落，我们就继续拉，然后飞机呢一开始会怎么样？失速的话，飞机一开始呢它会往上走。OK， 往上走之后呢，你会听到我们的 stall horn， 就是失速警报器在响，会一直响。如果你还不理它的话，你继续拉，飞机呢它就会开始抖。OK， 开始抖，你再不理它，你再继续拉，飞机就会失速了。那比如说现在飞机失速了，好，我们该怎么做呢？首先呢，我们要把油门推到底，然后我们的鼻子呢要把它推平。OK， 跟外面这地平线一样，不要往下推。要维持一个地平线的一个状态 ，OK， 然后等我们的速度呢到达70的时候，大概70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油门收回来，恢复到我们平飞的状态这样子。那当我们在 recover 就是救回来这个失速的时候呢，其实呢，很多人他就会一直看着这个仪表，看着我们的姿态仪，然后来修正这个看我们是不是平的，或者我们有没有左转或者是右转。那其实不用。OK， 我们就是看外面，我们会找一个参照物，比如说我们前方有一座山 ，OK， 我们对着它，如果说我们失速了，救回来的时候呢，我们也就是看着那座山 ，OK， 把它往前推，把那个山变成是平的，就是原来你还没有做失速状态的那个时候的一个 picture，OK， 维持那个状态，我们的飞机自然而然就回来了，所以。我们的仪表呢只是参考，对，我们在做这个施照的时候，其实都是 VFR 的意思就是 Visual Fly Rule， 我们是用眼睛来看的 ，OK， 所以85%都是要看外面，15%看里面 ，OK， 所以看外面是最准的，你只要找一个参照物，然后你做了这个失速，然后救回来，参照物还在你的前面，然后维持原来的 picture， 就不会有任何的危险。